后面阳台的灯坏了，但是我在那个配电盘里面也不知道它究竟是哪个开关，还是哪个保险丝，搞不清楚。所以呢，但是我打开一看呢，就是它就完全没亮，完全没有亮。我估计很可能是那个接触头上面那个也是起锈了，所以我要用那个倒错，看到没？用倒错去磨一下。但是因为我不能把那个保险丝给取，那个管那个外面那个路灯的外面阳台那个灯的保险丝给取掉，我不知道是哪一个，所以我就只有关了那个外面阳台灯的那个开关，但是不保险啊，不保险，不知道，所以呢，我就这是一个倒错，这个错字，这样呢，我就这里是有一点那个塑料的，是应该是绝缘的，但是不保险，所以呢，我还在上面藏一些这个绝缘胶，即使有电也会好许多。而且我脚下穿的是这个塑料托板，所以希望不要被麻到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我关了应该是没问题，但是就是说这样会保险没问题，这样会好的。第2年，他出演《月儿弯弯照九州》，并以演唱粤语电视剧主题曲而创下唱片销售的佳绩，成为90年代最当红的女演员之一。陈松伶啊，这里在介绍那个陈松伶，在介绍这个乘风破浪的姐姐们。那你一辈子找不到就不用剪了，剪了他们了。然而在演艺圈打拼20年后，陈松伶遭遇了一连串的人生打击。他的经纪人干姐姐波波单方面解约，卷走了陈松伶所有的积蓄，甚至房产。第2年，他的父亲突然离世，接着他自己旧病复发，手术后几乎丧失了生育能力。连接遭受沉重打击的陈松伶崩溃无助，患上抑郁症。2006年，几经磨难的陈松伶在接拍电视剧《血未冷》的时候，认识了小他8岁的内地女演员张铎。他在我最艰苦的时候，然后扶持着我去走下去，他努力的每天去工作，然后让我在家疗伤，重整我自己，这足足有4、5年的时间。两人陆陆续续拍拖了5年之后，2011年的7月，张铎在微博宣布两人结婚。因为陈松伶无法生育，夫妻2人早早就选择了丁克，结婚多年依然甜蜜如初。陈松伶早就摆脱了抑郁症。2018年，47岁的陈松伶重新回到挚爱的舞台，出演世界级经典音乐剧《妈妈咪呀》。张铎对陈松伶说：“如果你喜欢舞台，就出去工作；如果累了，就回来。”叮当，高音姐姐叮当在《乘风破浪》的节目中被打低分，引发了话题。叮当唱的还是不错的，这样应该不会麻到了，哈哈，这个错着倒错，好了，这个绝缘的倒错做好了，这个灯坏了，这个冬天它有时候也是突然亮，突然就不亮。我
我现在呢，就是原来我也打磨了一下，就用这个打磨一下。这边我已经打磨了一下，这边也打磨了，这边也打磨了一下。就是我估计它就是上面有锈，没把它弄干净。这个就是这个我也已经打磨了一阵，就是两边用那个倒错打磨了一下，瞧一瞧。就在里面，用这样的。这是个倒错，对。原来我也打磨了一下，就是现在加深一点，应该是可以的，应该是可以，对不对？好嘞。现在把它装上去。装上去了，应该可以了，应该可以了。现在我来开这个开关，打开这个开关，瞧，亮了没有？亮了没有？好嘞，终于亮了，对对对，终于找到毛病了。没这个灯真的不方便，真的不方便。对，再把它扣上去就可以了，扣上去就行了。耶 ，good， 完成了，修好喽。这个灯晚上还是灯力很大，灯力很大。